小姐快扔，说不定裴状元一眼就看中你。裴昭琪，我居然回到了他高中状元游街这点。挑夫君嘛，得挑个知好歹的，不然还不如挑一只狗。俗不可耐！这眼神，看来你也重生了。前世吃绝糊的白眼狼，这一世没了我秦家的钱，我看你拿什么清高？我就是个俗人，谢姑娘赏，他日定当厚报。宁音回来啦，快过来坐。姐姐今日看状元游街，可曾看中哪位才俊？姐姐眼光极好，若是看中了谁，那可是她的福气呢。前世就这副虚伪嘴脸，合伙将我骗嫁给裴昭琪，谋夺我生母留下的万贯家财，最后将我赶出府，活活饿死。原本是看中了一个。哦，是谁？本来看中了状元裴昭琪。本来，那现在呢？哼，我拿金元宝砸他，他居然嫌我俗。姐姐，你怎么拿金子砸人呢？那可是状元郎。为什么不能？我有钱啊，状元郎就不用吃饭穿衣了。再说了，爹当年上京赶考，不也是我娘用银子一路供上来的吗？放肆！谁教你这么跟长辈说话的？老爷息怒，宁音啊，你父亲辛辛苦苦把你养这么大，我娘留下的庄子铺子，每年进项几万两，难道不够养我一个闲人？够了，滚回你房里去，少在胡言乱语。女儿告退。蠢货，只要你别来沾边，这秦家的家产和裴哥哥迟早都是我的。笑吧，你们欠我的血债，我要你们一笔一笔，连本带利的还回来。青铜，把我娘留给我的库房册子全翻出来。小姐，怎么突然要查这些？抓内鬼！你娘留下的那些空壳子铺面早就被我搬空了，你个蠢货！院里的人都给我盯死了，谁往正院和二小姐那儿递消息，直接捆了。还有，把琳琅阁账册先给我备好。哼！我娘最爱的白玉观音，竟被换成了这种破铜烂铁。柳氏，你胃口真是不小。大小姐今日怎么有空来？我自己的铺子不能来，账册呢？什么账册？琳琅阁这几年的账册。怎么，你替我看铺子，连账都不敢给我看？秦大小姐还是这般满身铜臭。哼，秦宁音，你别以为昨天在大街上砸了我玩这种欲擒故纵的把戏就能引起我的注意。我告诉你，我绝不会娶你。我心中之人，从来都只有婉柔一个。蠢货，真以为我还在玩欲擒故纵？前世你踩着我上位，今生我就断了你的青云路。放心，这世上就是男人死绝了，我也看不上你。更何况，裴昭全，你现在全身上下加起来都没有我手里这只簪着贵。我堂堂首富千金，凭什么喜欢你这个道貌岸然的穷酸小子？你以为人人都像你一般，眼里只有钱财？巧了，我眼里就有。秦姑娘，人生何处不相逢？今晚京兆尹社曲江宴，我一穷二白，正想买块玉佩撑撑场面。裴状元难道也是来买东西撑撑场面的？腹有诗书气自华，我不靠这些俗物。哦。那裴状元今日来是专程来闻闻首饰铺子里的铜臭味的？好一张利嘴！前世我怕你被人看清，巴巴的把这簪子送给你，你却嫌俗。今生你不配，送你了，不止这一只，你看上什么尽管拿。大小姐，这可是镇店之宝！闭嘴！我的东西我做主。当真不要钱，那我可就不客气了。秦姑娘，我配这玉佩会不会太招摇？不会，正好压一压某些人的穷酸气。腹有诗书顶多不饿死，想气死别人还得靠钱。裴昭琪，
你引为傲的清高，在我秦家的金山银面前一文不值。好戏才刚刚开始。秦宁音，你故意对宋清冉示好，不过是想让我吃醋，引我注意罢了。哼，裴兆琪，你是不是穷得太久，把脑子也穷坏了？我资助谁捧谁和你有什么关系？没钱就别堵在门口，妨碍我做生意。还是说你也想要？不过现在的你有银子买吗？秦宁音，你别后悔！后悔？这一世该后悔的人绝不是我。秦姑娘真分文不收，无功不受禄，受了姑娘这么大好处，将来怕不是得以身相许？那你还是东西放下吧。哎，送出去的东西哪有收回的道理？若姑娘不嫌弃，我也不是不能考虑。人靠衣装，没了我的钱，状元郎也不过是个穷酸书生。诸位，近来北地水患，朝中正义沾之策。若叫诸位论一论，既要救民，又毫不伤苦根本，当如何为之？长公主，前世最爱打压有傲骨的才子，不识抬举的家伙，就让他在这寒天雪地里自食其果。宋清然，你撑住！前世我没能救下你，这一世绝不让悲剧重演。殿下，下官正欲封赏宋榜献策之功，宋榜员，你想要什么赏赐？千万别犯愁，长公主最爱驯服硬骨头。大人若真要赏，不如赏学生些黄金吧。学生家贫，平生最大之愿就是攒下一屋金锭，夜里睡觉听着金子碰撞的声声，那得多安心啊！生得这般好皮囊，竟是个钻钱眼里的俗物。妹妹既然清高，那下个月的脂粉钱便停了吧。好一个实在人！赏宋榜姐黄金100两，学生谢大人赏。好一招子午，这狐狸比我想象的聪明多了。放手！秦宁音，你今晚故意跟宋清冉眉来眼去，最好适可而止。你有病！我跟谁走得近，与你裴状元何干？宋清冉已经被长公主盯上了，你若继续与她纠缠，只会连累秦家。我警告你，收起那些想引我吃醋的小人伎俩。裴昭琪，你是不是太把自己当回事了？就算我真看上宋清冉，也是因为他比你识趣，比你知好歹。你姐，裴哥哥，你们在做什么？既然姐姐与裴哥哥情投意合，婉柔这就退出。婉柔，你听我解释，是他纠缠于我。秦宁阿，别再白费心机了，我绝不会多看你一眼。长公主如今对宋清言失了兴趣，却正好缺一个像你这样清高不屈的状元郎。裴昭琪，这把火我一定亲自替你烧旺。小姐，办妥了。如今京城都在传说新科状元郎是金钱如粪土，骨头比铁还硬。长公主在寺里听了，多问了好几句呢。好，越是骨头硬的，长公主越想一寸捏碎。这天大的恩典，裴昭琪受着吧。堂堂翰林氏新贵拿了我那么多银子，请客就吃这个？我只是想圆一个上一世没能圆的梦。喝一口，宋清然，你活下去！他果然也重生了。前世一饭之恩，清冉至死难忘。今生承蒙姑娘散财搭救，清冉更是铭记于心。游街那日我接下金元宝，就是为了告诉姑娘，我认出你了。所以你在长公主面前装成钻钱眼里的俗物，是为了自保。死过一次才知道，骨气不能当饭吃。这一世我要往上爬，爬到最高处，再不让任何人把我们当狗一样踩在脚下。求姑娘继续用金银砸我，你要什么尽可开口。我要你成为权臣，还有，我要你把裴昭琪踩进泥里，永世不得翻身。成交。欠姑娘的账，清冉用这辈子连本带利的还。秦宁音，你是不是故意跟我作对？裴状元，
你又发什么疯？你在朝中处处拿银子替宋清染铺路抬举他，不就是为了压我一头，想逼我向低头认错吗？裴昭琪，你算个什么东西？我有钱，乐意捧谁就捧谁。为了压你，我还要专门费心，你配吗？你少得意，别以为有钱就能一手遮天。过几日西陵使臣入宫设宴，那就是我出了头地的机会。离了你的臭钱，我照样能平步青云。宫宴，那可是顶级的皇室夜宴。上一世有我娘的嫁妆和我外祖父皇商的门路，才保你个穷边修破例入殿。这一世，你连红门朝哪开都摸不着。好啊，那我就拭目以待，看裴状元怎么飞上天。听闻大圣国济济有才，我西陵特献上这只9连环乌木机关匣，匣中有我使团国书。若大圣一炷香内无人能解开此匣，那便说明大圣技不如人，这国书不递也罢。满朝文武，竟无一人能解此匣吗？上一世裴昭琪就是靠解开这个匣子一举闻名，但现在他连进殿的资格都没有。宋清燕，该你收网了。放开我，让我进去！是谁在外面闹事？没有我沈家的门路，你连跨过这道门槛的资格都没有。慢慢在外面喊吧。陛下，臣愿一试。这位大人懂机关？不懂，正因不懂，才敢乱拆。哈哈，准。好，赏，重赏！大圣果真卧虎藏龙。不可能！上一世解开机关扬名天下的人明明是我，为什么会被他抢了先？是不是你？大胆！秦宁音，是不是你提前把机关匣的解法告诉了宋清染？否则他一个寒门土包子，怎么可能懂西兰机关？裴章琪，你自己是个没本事的废物，就觉得全天下人都跟你一样无能？你少狡辩！你就是为了报复我！裴状元，宫门之前拉拉扯扯，若是传到长公主耳朵里，怕是又要治你一个狂悖无礼之罪了。你少装模作样，那解法分明是他告诉你的。若我说不是，你信吗？不信。那你还问什么废话？滚！好，你们给我等着，今日之辱，来日我必百倍奉还。好啊，我等着你，等你一步走进我给你挖好的死局里。宁音啊，今日唤你来，是有一桩大喜事。你年岁不小了，为父思来想去，决定将你许配给昭琪。是啊，宁音，裴状元人品端方，前程似锦，你若嫁过去，定能夫妻和顺。姐姐能得偿所愿，妹妹替姐姐高兴。夫妻和顺，得偿所愿。上一世吸干我的血，这一世还想故技重施。秦大人厚爱，学生不敢当。婚姻之事当两情相悦，学生对秦大姑娘并无男女之情，若贸然应下，于秦大姑娘而言反倒是耽误。宁玉，你不是爱玩欲擒故纵吗？今日我当众拒婚，看你还怎么端着，还不赶紧哭着求我收回成命？学生想得很清楚，学生心仪之人是秦二小姐。
胡闹！宁音是长姐，理应她先出嫁。学生看重的是人，不是年岁辈分。老爷息怒，招齐也是年轻人一时情动。住口！原来是这样，那我便先恭喜裴状元与二姐妹了。宁音啊，你昨日在前厅说那些话，实在太冲动了。哪句冲动？你母亲留下的那些产业，这些年一直是你父亲替你照看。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忽然闹着要清点，传出去岂不是让外人笑话咱们家骨肉生分？原来也知道那是我母亲留给我的产业。我看自己的东西，怎么就成了骨肉生分？你父亲为官在外本就辛苦，你若在这个时候揪着这些身外之物不放，旁人只会说你不孝。孝道，好啊，那我倒要问问夫人，侵占亡妻嫁妆，私吞亲生女儿的遗产，这样的人又算什么？你胡说！你什么？城南的3间旺铺，2年来毫无进项；京郊的500亩良田，地契不翼而飞。柳氏，你真以为做得天衣无缝？我不仅要查，我还请了赵丽颖的推官来一起查。吃进去的，你们连本带利都得给我吐出来！宁音，你别忘了你姓秦，你父亲是一家之主，他若不点头，你以为你一张状书能翻出什么风浪来？我不必你来提醒我姓什么，我当然知道我姓秦，可我母亲姓沈，而我外祖家也还没死绝。3日之内，把我母亲留下来的东西原原本本送回我院里，少一样我都扒了你的皮！滚！小姐，老爷若是真压下来，压，那我就找个能压死他的人来。去，给沈家递帖子。岳父大人，您怎么亲自过来了？也不先知会小婿一声。我若先知会，只怕我女儿留下的账本，昨晚就全被你烧成灰了吧？丫头别怕，有外从父在，天塌下来，沈家给你顶着。岳父大人，宁因年纪小，不懂事儿，府中产业运转有进有出，哪里能说得一干二净？说不清。好啊，那就报官，让京兆帮你说清。沈老爷息怒，宁因自然是该问的，只是老爷公务繁忙，这账目确实太杂。你算什么东西，也配在我面前插嘴？我当年把女儿嫁给你，不是让你她的命和嫁妆来自己铺路的。她留给宁音的东西，你一分都得给我吐出来。岳父，你一口一个我侵吞遗产，凡事总得讲个证据。你若空口白牙，污蔑朝廷大应。好，要证据是吧？老夫给你证据。这是当年沈氏出嫁的陪嫁总单，你吞进去的每一分钱，老头我一笔一笔全记在上面。老夫手里有先皇御赐的义商匾，谁怕谁？咱们对簿公堂。秦家，你们吸了我2辈子的血，现在是时候拿命来填了。沈老爷，你状告当朝命官侵吞亡妻嫁妆，证据何在？
还乡。当年我女儿出嫁，陪嫁单子、库房钥匙、铺面地契，老夫这里一应全。这些年，庄子铺子大半落入秦家宫中，大人一查便知。大人明鉴，下官何曾侵吞？不过是宁姨年幼，下官作为父亲代为打理罢了。妾身操持中府，没有功劳也有苦劳，许是底下说不干净，记错了账。城南锦绣坊的红利打理进季氏的私库，能把我母亲的赤金头花打理到秦婉柔的头上。锦绣坊账目连亏3年，可外公派人查过，铺里生意蒸蒸日上。还有西郊温泉庄子，契书是我的名字，收成却全进了宫中。父亲，这奴才的手脚长得可真够巧的。大人，嫁妆虽是私产，但长辈代为照看，合情合理。账目往来繁杂，纵有差错，也未必是有意侵占。秦大小姐若因此将至亲逼上公堂，未免失了体面，失之偏颇。裴兄这话，宋某不敢苟同。代为照看是替人守财，不是替人花财。若只是记载有误，怎会偏偏误到季氏私库，误到季氏女儿头上？难不成秦家账房的笔见着嫡女的银子就会拐弯？宋兄，君子喻于义，小人喻于利。你句句不离银钱，未免失了读书人的风骨。风骨？裴兄站着说话不腰疼。银钱怎么了？一文钱难倒英雄汉。秦大小姐母亲留下的是她将来出阁在夫家挺直腰杆的己气。你一句不必计较，康的是别人的财，装的是自己的清高。你若真觉得钱财乃身外之物，不如先劝秦大人把侵吞的几万两两银子吐出来。你如此维护他，分明是别有用心。路见不平有人拔刀，我是苦主的朋友，替他说句公道话怎么了？倒是裴兄一介外人，如此偏帮秦二小姐，莫非是想图谋秦家的什么好处？案情大白，沈氏留给秦宁音之嫁妆、铺面、地契，即日起尽数归还。这些年被侵占亏空之收益，现秦府3日内按账全数补齐。母亲，女儿替你拿回第1笔债了。前世你也是这般护着她，踩着我的尸骨装深情。秦大小姐今日好手段，但女子立身当以贞静温顺为本。你如此咄咄逼人，锱铢必较，未免失了体面。裴兄这话就奇了，别人抢了他的东西，他拿回来叫锱铢必较，你护着秦二小姐便叫怜香惜玉，这体面怎么偏只往你那边长？宋公子如此着急替他出头，不知情的还当你与秦大小姐有什么私情？裴公子说我与外男不亲不启，可你与我继妹当众眉来耳去，彼此维护吗？你胡说什么？还是说旁人做便是师德，你做便是风骨？秦宁爱，你简直不可理喻！秦大小姐方才这一句杀人诛心。今日多谢宋公子仗义之言，举手之劳。毕竟我可是答应了你，要把他踩在脚底下。宁音，秦家名声尽腐，你再留在那里，外公不放心。跟我回沈家，谁也不敢再动你。外公，我不能走。为何？名声毁了，银钱吐了，我现在是他们扎在喉咙里的刺。若我现在走了，未免太便宜他们。只有我留在府里，才能逼得他们狗急跳墙，自露马脚。他们欠我的，我要一笔一笔连本带利的讨回来。你呀，
这阵子府中多事，我想着你母亲忌日也快到了，不如去城外灵泉寺替她上一炷香，顺道也替府里祈个平安。生怕我死得不够名正言顺，连借口都替我找好了。母亲信佛，我自然该去。好，我已替你备好了车马，明日一早便出发。小姐，你明知道有诈，怎还答应？他们分明是要在寺里对你下黑手啊！因为我不只要躲过这一劫，还要顺手替裴昭琪找一桩好姻缘。裴公子，你可知当朝长公主如今正暂居在灵泉寺的别院里？既然裴昭琪这么喜欢装硬骨头，那我就亲自送她去见见最喜欢碎捏碎硬骨头的人。长公主果然在上面，好戏开场了。小姐，二小姐太过分了！明明她早就喜欢裴公子，却偏偏装出一副不敢高攀的样子，害得旁人还以为……罢了，这也怪不得她。裴公子对她一往情深，两人自幼相识，青梅竹马，如今也算是师承了他们。可小姐您呢？人心既不在我这里，强求也无用。只盼他们能有情终成眷属。长公主最见不得美男子心有所属，更喜欢摧毁情深意重的硬骨头。裴昭琪，这份大礼你可接稳了。小姐，他们会在何处动手？快了，此处摔下去，粉身碎骨，连认尸都省了。哎呦，小姐，前头车轴像是坏了，小的下去看看。走。我一死，母亲金嫁妆就又回到了你们手里。六氏，你真以为自己能笑到最后？宋清染，你干什么？你说清楚，他到底是怎么死的？放肆！你区区一个翰林，竟敢在我府上以下犯上！再不松手，我立刻送你去官府。官府正好。若真是被人所害，我便是拼了这身官尸不要，也要拉着你们全家给他陪葬。宋大人要拉谁陪葬啊？不如算我一个，惊喜吗，我的好家人们？你不是已经死了？让好妹妹失望了，我命大，阎王爷不敢收。你还活着？我活着。青虫，把人带上来。大小姐饶命，小的都是受人指使啊。那日下山，若非我心生警觉，临时换车，此刻躺在棺材里的就是我了。说，是谁给你银子，让你在车轴上动手脚，又在马屁股上扎针的？是夫人和二小姐，他们给了小的一大笔银子，让小的制造坠崖意外。你这狗奴才，竟敢血口喷人，污蔑主子！你们完了，蓄意谋杀嫡女，此事若传到御史台，我的乌纱帽就彻底保不住了，必须弃车保放。老爷，毒妇，我原以为你只是心胸狭隘，不想你竟恶毒至此，连宁音都敢害。父亲，不是这样的，明明也知……住口！来人，将这毒妇和逆女立刻押送城外庄子，无我命令，永世不得踏入秦府半步。前世你们联手吸干我的血，如今大难临头，倒是一个比一个撇得干净。秦大人，别急，很快就轮到你了。今日
我还以为你真的死了。抱歉，事发突然，为了引蛇出洞，连你也瞒了。下回若还有这种要命的局，能否至少提前知会我一声？我这人贪财，可不想连金主最后一面都见不到。好，我答应你。宋清然，你区一个寒门土包子，也配站在他身边？秦宁心，你故意当众与他亲临，就是为了气我，逼我向你低头，对不对？我绝会让你如愿！小姐，柳氏母女被赶去庄子后，老爷在朝中也受了排挤。如今这长公主设下重阳赏菊宴，便邀京中才俊，说是赏花，实则是要选驸马呢。选驸马？长公主性情骄纵，视人命如草吗？真愿意娶她的能有几个？不过，这正是我替佩院千挑万选的好姻缘。裴昭琪，你不是最爱装清高、装硬骨头吗？长公主这把剔骨刀已经为你磨好了。秦大小姐最近倒是风光得很。裴大人有事？听闻长公主今日要在宴上定下驸马，今日过后，宋清然大约就成了公主的人。你若再同她纠缠不清，难道是想为了一个男人得罪长公主不成？我劝你莫要再做无谓的妄想。妄想？裴昭琪，你可真是个自作聪明的蠢货。裴公子放心，我如今对旁人的东西毫无兴趣，倒是你特意来同我说这些，怀揣着什么心思？少自作多情，我只是好心提醒。皇上驾到，长公主驾到。皇妹，你今日设宴，说已有中意之人，如今满园俊杰，你且说说看中了谁？本宫看中的是他。我？怎么可能是我？上一世明明是宋清然。裴青，公主属意于你，怎么，你不乐意？裴臣谢陛下隆恩。青泽，这吃软饭的驸马位置，你就在上面烂一辈子吧。秦宁音，是不是你？裴大人在说什么？少装糊涂！长公主怎么会无缘无故选中我？是不是你暗中做了手脚？我与长公主素不相识，能做什么手脚？再说了，你不是与我继妹妹、亲爹情深吗？刚才怎么不去抗旨？怎么不去庄子上救她？有些福气，你既不想要，也不敢推，那就只能跪着受着。与其来冲我发疯，不如回去想想日后该怎么讨公主欢心。慢着，秦宁音，你赢了。你费尽心思闹公堂闹灵堂，又在宫宴上做这些小动作，不就是想逼我向你低头吗？你既如此执着，我也不是不能成全你，只要你愿意用你外父家的免死金牌替我向皇上请旨撤回赐婚，我便答应娶你。天下竟有如此厚颜无耻之徒！你笑什么？裴昭琪，你是不是傻了？第一，我外公家的免死金牌是先帝赐给沈家保命的，不是拿来替你这狗东西退婚的。第二，你凭什么觉得我会想嫁给你？就凭你这张脸，还是凭你这副自作多情的蠢样？你如今不过是个即将上主实权尽失、前程尽断的驸马，这样的你，也配拿来跟我谈条件？滚！秦宁音，你别后悔！
想让长公主发现你三心二意，我可是有免死金袍，你可没有。哈哈，沈家多年来为大圣筹措军需公松博助，秦家丫头，你至今尚未婚配，今日满朝俊杰都在，你可有中意的？哈哈，只要你说出来，朕替你做主。我就知道，他方才不过是欲擒故纵。既然皇上开口，他定会哭着求皇上把我赐给他。承蒙圣上厚爱，昭宁心中确实已有一人。昭宁属意之人，乃是新科探花宋清染宋大人。什么？怎么可能是他？微臣对秦大小姐仰慕已久，若皇上肯指婚，臣定当一生一世一双人，绝不相负。好一个一生一世一双人，才子佳人天作贺朕准了。谢主隆恩。裴大人，同喜。笨手笨脚的废物，连陪酒都不会，给我跪到天亮！秦大小姐这笔投资眼光甚好，如今我已升任户部侍郎，在朝中可算站稳脚跟了。宋大人既升了官，什么时候还本？先欠着，等我做了宰相，连人带命，加倍还你。不过明日秋猎，裴昭琪被逼入绝境，怕是要狗急跳墙了。就怕他不跳。秦凝音，你如今很得意是不是？驸马爷有何贵干？若不是你故意在御宴上激我，我怎会落到长公主府受尽折辱？怎么，公主府的日子不好过？可这不是你自己谢主隆根求来的吗？当初若真有本事，如今又摆出这副抗渠的样子给谁看？你这所谓的清高风骨，真是让人恶心。你会后悔的，我发誓，你一定会后悔的。这句你说过很多次了，换点新鲜的吧。小心！裴昭琪果然设了杀局。裴哥哥，我从庄子里逃出来了，裴哥哥您在哪来人啦！驸马私会外女，勾结刺客惊动猎场，还杀人灭口啦！快来人护驾！驸马谋反，害死了人啦！谁在胡言乱语？婉柔，不是我没让人射他。人证物证俱在，驸马爷，你还是留着跟长公解释吧。长公主最恨背叛，裴昭氏设局杀人，却阴差阳错杀了自己的旧情人。这顶私奔的帽子，他戴得死死的。宋清然，你不是说做了大官就还我本吗？如今你权倾朝野，这账打算赖到什么时候？赖账？我不是早把自己连人带心全都赔给你了吗？谁稀罕？可我稀罕。这一世天高海阔，再无人能困住我。